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血染的风采呢，在涛哥节目当中呢多次提到，血染的风采呢也没代沟，八零后、九零后，甚至这个更晚的朋友们呢，也在歌厅里唱这歌。这风采染的呢，就是当初打越南、打老山。那我们也跟大家分享过节目，到现在打越南的很多老兵，连自己基本的抚恤金也拿不到。那当时那批当兵的到底为什么打，连当时的总参的作战部的部长都没搞清楚那场仗为什么要打这个越南。那其实有一点清楚了，打完越南之后，邓小平就掌控了中国人民解放军的总体的实力实权。在打那场仗之前，邓小平对军队控制力没有那么高，这是真实的一面。而在打那场仗之前呢，涛哥能记住的时候呢，我印象中什么北京日报啊、人民日报啊，包括当时的几乎所有的媒体，大概前后进行了两个月到三个月的宣传，就是越南人歹毒，越南人狠，越南人强奸我们的少女，强奸妇女，反正就是魔鬼一个，就是当时在媒体上就这么宣传。所以这就是我提到的真正的关键，媒体一宣传造舆论，然后开兵建仗，给在国内形成了一个舆论的基础。真的假的，我们就是老百姓，就是棋子儿，人家想往哪放就往哪放。那就在昨天呢，环球时报来了一篇文章，社论很厉害，冲着日本人开兵建仗。我草草的看了一下呢，我觉得一下唤醒了我当初自卫反击战打老山的之前那个时候的北京日报的一些说法。法广对此呢有一个评论，文章题目这么说的：环球时报称，中日开战将雪世纪之耻。文章讲说，环球时报8月27号发表了社论，对日本做出了前所未有的强硬的表态，称如果中日若发生战争，将洗刷中国一个多世纪的耻辱。这一表态被解读为间接的鼓吹中日开战。那我这里就有个疑问了，世纪之耻，八年抗战不是在党的领导下把日本给打跑了吗？所以在今天咱中国人嘴里的都叫小日本吗？大刀向鬼子头上砍去，我相信这两个周末在游行的时候，很多朋友肯定放这歌，大刀向鬼子头上砍去，对吧？你都血完耻了，怎么还世纪之耻啊？这第一个。第二，那你后来在中日邦交之后，那日本要赔这个中国人钱，人家周恩来很大方，算了吧，钱不要了，对吧？你们留着自个儿花吧，日元怪小的，纸币怪小的哈，你们留着自个儿花。你周恩来干的这事儿吗？总理，开国的总理也不要赔款，也说这个钓鱼岛是日本人的。那你到了今天，你扭脸这么说，说世纪之辱，那你就把毛泽东，把当初开国的元勋，或者说把现在太子党他们爹他们。就是薄熙来他爹他们，对吧？古开来他爹他们当初打日本的时候，你都给抹杀了，那不是已经雪耻了吗？对不对？你干嘛还叫世纪之辱啊？所以有时候现在这文化人，我跟你说，没大没小，不尊重你老了，瞎说。社论指责日本人近来对岛屿争端的态度越来越激烈，不断把钓鱼岛之争朝军事对抗的预期里面推，并且称赞近期南京军区在东南沿海的海陆空联合作战演习当中来得非常的及时。在我个人的看法，就是国内出大事了。大家记得这篇社论的前一天，是日本媒体登出来说对薄熙来要开除党籍啊，这也就是真正要碰真招的。因为怎么处理薄熙来，直接关系到整体中共18大、17届七中全会，就这一段时间，矛头是集中到他。他实在怕咱老百姓参与，立刻《环球时报》登出一篇社论。我个人的看法就是这么看法，《环球时报》现在无论怎么样，李长春还没下去，还归他们管，所以这个我们看法呢，打日本这打什么年代了，动刀动枪的，对吧？人都是动爷们动脑子。爷们儿应该动脑子，傻瓜去动刀动枪，对吧？动刀动枪全在前头冲锋陷阵的。现在再看看老兵，这个老山的士兵们，抚恤金都领不着，缺胳膊少腿的，拿不着钱，然后
当初指挥他们、鼓动他们去献出生命、献出鲜血保卫祖国的人，扭过脸来说，这帮傻小子确实给保卫住了。你要不然他们要不保卫住，我今天能洗澡的时候能找一小妹吗？这是非常现实的状况。所以这手活又来了，《环球时报》这手活又来了，重演着当年30年前，当时邓小平想干的活。也就是说呢，有人想在这其中浑水摸鱼，这么解释我觉得最贴切。文章接着讲说，社论当中说，如果中日发生新的战争，它一定是中国人在心理上洗刷一个多世纪耻辱的战争，无论其他什么样的战争都不如中日战争更适合扮演这样的角色了。这就是挑拨了，对吧？你挑拨完了，连续两个周末，中国的各有一些省市，低一级的省市都出现反日的游行。在反日的游行当中，警察去抓那些举横幅的人，抓那些喊口号的人。你这前后对不上茬儿，前后对不上茬儿。如果你这么干，下礼拜更多的人站出来游行，然后你去抓那些人，我个人的看法，你现在是用这样的口号鼓动那些在你的眼睛里所谓的社会的不稳定因素，普通的老百姓，然后那些人去游行的时候，你为了真正的维稳，你警察出来把那些老百姓给抓了，给你抓人以借口，但是你在这儿你又去鼓吹这个东西。所以礼拜里你把我们老百姓当成北京涮羊肉当中的羊肉片，北京东来顺的羊肉片，对吧？都给我们涮了，横着涮，竖着涮，牛脸你把我们给叠巴了。所以这我个人的看法就是这个，打仗什么年代了？打仗。文章最后是这么讲的，说在这篇社论当中称，如果搞中日之间的民意对决，中国人一定会众志成城的。最近钓鱼岛的争端呢激化以来，在中国大陆多座城市激发了反日示威，这种民族主义也在舆论界激起了前所未有的警惕和反思。哎，这就是非常特别的，这就是我刚才跟大家分析过的，这是有人有幕后的黑手要挑拨，要挑民间，而作为民间的一些学者呢，他们有清楚的认识。文章里也特别引述了社科院的近代史的研究员，叫做马永永，他通过微博说：“好啊，哥们儿，你打呀，你打，你不就正好验证了你这30年大国阶级改革开放的真实的实力吗？”话里有话。对吧？所以我还是说那句话，打什么呀？瞎掰！你们的孙子都是美国孙子，都是这个加拿大孙子，对不对？澳洲孙子，人美国人说了要跟日本人属于美日联防的防御的范围之内，你糊弄的是咱老百姓，而你们自己的孙子都是美国孙子，所以你再说这句话，你不就成了儿媳妇大肚子装孙子吗？那同一时间，中共解放军的副总参长正在美国访问，他说了类似的话。那香港苹果日报有一个短的消息这么说的，解放军副总长说反对美国支撑日本保卫钓鱼岛。他说近日呢，正在美国访问的解放军副总参长蔡英廷在华盛顿表示说，中国军方坚决反对日本把钓鱼岛呢作为美日安保条约的适用对象，并敦促美国为促进亚太地区的和平、维护中美友好关系的大局呢做出努力。我觉得这是跟环球时报配合的，配合这么说的。如果你把那张照片拿出来，大家就可以看到他跟谁说的，跟的是 CCTV 和新华社，他没跟华盛顿邮报这么说，他没跟华盛顿邮报这么说，所以他说这话是对里说的，不是对外说的。但是为什么出了这个声音？那何青莲女士呢，在 BBC 呢，写了一篇很长的文章，但是她上来够了3点的一个目前的状况。我觉得何青莲女士写出那3点状况，就是今天她为什么要挑拨民间这种所谓的反日的激情。那何青莲女士在 BBC 的这篇文章的题目是这么说的：点评中国失去政治信任的18大。文章提到说，据说年内一定开18大，与中共历届会议相比，这一次最大特点就是在它召开之际，国人普通的中国人已经对今天中共当权者失去了政治信任。政治信任当中有3个层面，他说这3个不可分割的层面，就是第1个层面是指公民对待政治制度
政府机构的态度，那也就是说今天中国人已经不信这些了。第二个层面是指公民对作为个体的政治家如领袖人物的判断和态度，不信今天当官了。第三个层面是指民众对整个政治共同体，也就是民众所属的国家的态度。他说这个态度是第三层，那这个态度是指今天中国老百姓对共产党一手建立起来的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体的丧失信任。换句话说，共产党没有合法性，无论他从他的制度的角度来讲，还是他们的领袖的表现来讲，还是整个营造的这个所谓的国家来讲，老百姓整体对他丧失信心。那这一条就解释了前面《环球时报》为什么那么做，《环球时报》那么做来想骗取这样的分，同时背后那只黑手在十八大的过程当中要给胡锦涛、温家宝、习近平他们搅局，应该是这么个场面就对了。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